今日我哋参加呢个装修佬比赛，唔知玩咩嘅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。今次嚟到白石烧烤场进行比赛。大会派发咗 T 恤俾我哋，换咗衫先。明星嚟到，当然要签翻个名先啦。入场每人都送咗一袋工具，我哋即刻开箱。木工锯、手动线、钉枪、暴风胶、乳胶漆，好似系湿纸巾、锤仔、护目镜、劳工手套、毛巾、防锈润滑剂、拉尺，仲有我至爱嘅厕纸。喺风和日丽嘅下昼，最好就系放飞机啦。休息一下，储能量，准备去比赛。装修 challenge 2017嘅现场啊，今日嘅大会司仪 Ison 小伟说：大家好！哇，三、二、一，呜！耶！师傅示范拆卡板，连埋啲钉。看完我们的组合之后，再看看其他的对手。我们的对手全部都真是装修佬来的。要拆两个卡板，哇，我看到我们中南美女组的 Next Circle 女士们，真的你不要怕她，她拿着个纸仔的时候，她都觉得吸靓女的，真的有姿势有实际。在烈日当空的底下斗快拆卡板，真的有一刻我有少少中暑的感觉。为我们的一半天使加油一下，一半天使，我等了海，我要冲凉来的。今天能够完成最多20cm 的卡板的位置送出，分工合作，因为女的比较重，所以就踩着板，男士就出尽奶力这样举木板。几经辛苦，我哋锯到有12块嘅，整嚿都系错噶，多嗰对都系14块，只系差2块。早知我哋出尽晒所有奶力啦，食个甜筒休息一下，再准备下一场赛事。第三个项目就系吉川人水桶补翻自己个窿，一个吉川人水桶，一个保护水桶，一个攞暴风胶，一个补翻个窿。有依家嘢，我成日都做，冇理由会再输。虽然对手唔系成日做，但系佢哋系日日做嘅，所以我哋都系输咗10秒啊！不过我觉得有几对真系游得好靓嘅。我哋呢度最靓，赞你一对游得靓。我哋个游友咧系再睇，系喎。我哋赢咗呢个猪嘅最后尾。今日咧就玩得勁開心，係咪？係啊！
Tiki，Mimi，Hugo，拜拜。多謝 Web Circle 嘅邀請，今次真係勁好玩，希望下次快啲仲有得玩呢啲活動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